有谢娜的节目根本没有剧本，因为娜姐根本不看。带出了衣橱是怎样的一个主持体验。第一期上来紧张爆了，因为我从来没有主持过，给我看了流程，那么大一路啊，今天你要干嘛干嘛干嘛，我准备的很好，把所有流程都背下来了。大姐说，啊，流程不要看了，就是才开始一路5分钟啊，5分钟我就到哪了？哎，不对，怎么到最后一页了呢？我面前所有导演组的人全是拿着小黑板嘛，乘客拉回来，拉回来。每次娜姐在说话的时候，我只要这样，真的在找这个东西，然后我终于找到了，原来是这个，哎，不要看。